样是非常热情的歌曲了，黄色的玫瑰送给大家共同来欣赏耶。听到有玫瑰就是浪漫，浪漫了。哎，黄色的玫瑰，黄色的玫瑰代表分手啊，一点都没有浪漫的感觉。不要破梗啊，那是玫瑰。对对呢，玫瑰。对呢哈，梦总有天会清晰，希望你明白我的心意。哪有呀？有些话我不想。他的弟弟吗？来，我有啦，你有啦。我给你拉叮当，我给你拉叮当啦。过去的雾气，像浓浓毛雨，哪来的快有趣的记忆？我不再叹息，也不再伤心，我轻轻让它写过去。希望你明白我的心意，有些话我不想再提起。可惜那你对我已不再珍惜，还不如早一点分离。哦，那包的牛心有那大包小包哦，那边整个，那边整个眼泪，哎，那是包果汁机耶，我大概不掉，大概不掉哎呀。一束黄色的玫瑰花。寄给你表示我想忘了你，来来来，虽然一直我还不能忘记，黑色的梦总有天会清晰，希望你明白我的心意。有些话我不想再提起，既然你对爱不再珍惜，还不如早一点分离。你是年的，你是年轻的，你是老气，我的爱不马上把我定好。你爱讲课，过去你就让我爱情过去。哦，你安尼爱讲课，你安尼我闹爆挂了咧，闹挂了，安尼意思是不是拢闹了？没有哦。期待你对我已不再珍惜，还不如早一点分离。接下来要唱《黄色玫瑰》，多少？谢谢。谢谢，嗨，谢谢，非常感谢我们的 Angel 给我们带来一点唱好听的歌曲，来，杨总好戏。